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在生活中总是不乏这样的人，年轻时风光无限，常常走好运，结果到了老年孤苦可怜，晚景堪忧。而与之相反，年轻时辛苦奔波，整天劳碌，到了晚年儿孙满堂，子孙孝顺，幸福圆满。曾经有位作家这样说过，年轻的时候不流汗水，那么年老的时候他们就会变成眼泪。所以人生再风光，不如年老享清福。那么从志向角度分析，身上哪些地方长痣，越老越富贵呢？下面大佬给大家讲一讲。一、下巴长痣。下巴在面相学中也称为地格，代表着一个人的子孙运、福禄运和晚年运。如果一个人的下巴长得饱满圆润，或者方阔有肉的话，这种人晚福较重，晚年的生活比较幸福。若是这种下巴再长有一颗亮黑小圆的极致的话，这种人一般做事踏实认真，头脑也非常的聪明，很有创业和经商方面的天赋，创造财富和积累财富的能力非常强，能够攒下很多的不动产，晚年有福又有钱。二、额头中央上方长痣。额头的正中部位在相学中称为天中，也称为官禄宫，代表着一个人的财运状况、祖业根基和一生的福禄状况。若是天庭部位长得饱满光洁，且正中央的稍上方长有极致的话，这种人一般头脑非常聪明，目光长远，属于心智非常成熟的一类人，考虑问题比较全面，也善于处理与长辈或上司的关系，祖业殷实，既能得到家中的帮助，也能靠自己的努力开疆拓土，事业财运都比较出色，一生享不尽的福禄。三、膝盖后窝长痣。腿部代表着一个人的行动力和忍耐力，而膝盖则代表着一个人的责任心。如果右膝盖长痣的话，异性缘比较差，容易晚婚，婚后生活非常辛苦。左膝盖长痣则代表着工作能力强，人际关系好，事业上容易获得成功。若是膝盖后窝长痣的话，这种人一般做事非常踏实，而且聪明好学，理财能力非常强，年轻时便能挣下丰厚的钱财，子孙运较好，晚年富贵又幸福，一生不为钱发愁。四、背部正中长痣。在相学中，背后代表着一个人的责任担当以及承受能力，所以背部的痣大多为极痣。如果一个人的后背正中央位置长痣的话，这颗痣也称为福如东海痣。长有此痣的人不仅富贵，而且还可以长寿。这种人一般心态乐观积极，做事认真踏实，忍耐力极强，也有着很强的责任心。从小可以得到家中的庇护，长大后可以得到贵人的相助，事业上定能有所成就，晚年能享儿女福，一生富贵。五、肚脐后方长痣。肚脐部位代表着一个人的生命健康、聪明智慧和事业财运。如果一个人的肚脐正对着的后腰位置长痣的话，这颗痣也称腰缠万贯痣。长有此痣的人大多智慧较高，行动力比较强，做事精力非常旺盛，有着很强的学习能力，心智方面比较成熟，而且内心善良，乐于帮助他人，人缘非常好，一生妻贤子孝，容易获得不错的收入，也容易得到他人的尊重，越来越有福。六、小腹有痣。小腹即是肚脐的稍下方部位，如果一个人的小腹部位长痣的话，这颗痣属于一颗典型的福痣。长有此痣的人一生很有福气，赚钱能力也比较强，不愁吃穿，也不缺钱花。另外，这颗痣也为一颗桃花痣，长有此痣的人一般桃花运非常好，很受异性欢迎。这种人性格也非常开朗，是大家眼中的开心果，能够给身边的朋友带来快乐，事业上遇到困难时常有朋友相助，婚姻幸福，家庭和谐，一生富贵健康。七、大腿有痣。大腿即是膝关节与胯部的正中位置，如果此处长痣的话，是福气和富贵的象征。如果是大腿外侧长痣的话，这种人一般头脑非常聪明，而且做事踏实认真，非常勤劳，性情稳重大方，给人一种很强的可信赖感和安全感，
即使出身比较贫困，也能够通过自己的努力快速发家致富，在事业上取得一番成就。大腿内侧长痣的话，代表着子女运较好，往往晚年时能够享受到儿女的福气。八、耳垂有痣，耳朵在相学中为肾之外窍，代表着一个人的智商、福气和财运。如果一个人耳垂部位长痣的话，这种人大多天生内心非常纯良，在待人处事方面真诚而大方，而且智商和情商都比较高，考虑事情非常理性和全面，人缘非常好，朋友也比较多，在事业和生活中经常容易得到贵人的帮助，财运也会随着年龄的增长越来越好，日子越过越富。而且这种人一般肾气充足，精力旺盛，生命力比较顽强，身体比较健康，一生富贵而长寿。九、脖子后有痣，脖子的后方部位在相学中也为人的靠山，代表着一个人的行事作风、工作能力和感情运势。如果脖子后方长痣的话，这颗痣在相学中也称为屋下藏金。这种人一般个性非常低调内敛，不喜欢炫耀，做事非常踏实，内心比较平实，工作能力非常强，也很有经商方面的天赋，即使有钱也不喜欢露富。虽然前半生可能会非常忙碌和辛苦，但是中年以后积蓄钱财的能力强劲，能够积攒下万贯家产，越老越有福气。十、后腰有痣，腰部在相学中代表着财运，故而古语中经常用腰缠万贯来形容一个人非常有钱。如果一个人的后腰处长有形状圆润、色泽明亮的吉痣的话，代表着一生顺利之意。长有此痣的人大多性格纯良，待人处事方面热心而真诚，乐于助人，脾气非常好，还很会说话，与周围人的关系比较和谐，人缘非常好，桃花运也比较旺盛，很受异性的喜欢。一生财运亨通，子女长大有出息，年龄越大，福气和财气越厚重。十一、脖子右前侧有痣，脖子为连接身体和脑袋的连接处，上承智慧，下接体魄，对一个人的命运有着很重要的影响。因此古代形容某些地方的重要性的时候，都会用咽喉要地这个词。脖子主财运，如果一个人的脖子右前方长痣的话，这颗痣主富。这种人一般目光长远，善于发现和把握机遇，而且头脑聪明，善于利用自身的长处和优势，对外沟通能力也比较强，善于借势，挣钱能力比较强，一生财富满满，必定能够大富大贵。十二、肚脐上下有痣，肚脐为婴儿还在母胎时汲取营养的纽带，代表着一个人的智慧、财运和健康。如果一个人的肚脐上方或下方一指宽左右位置长痣的话，这种人大多头脑非常聪慧灵活，反应能力比较快，做事圆滑，懂得变通，学习能力也非常强，为人特别有才华，个人能力十分出色，在事业上往往能够崭露头角。女人有此痣易嫁贵夫，男人有此痣易发大财，婚姻事业两不误，越老越富贵。人一生的运势好坏是需要综合分析的，其中包括很多方面，不必只看重志向，只将其作为一个生活的参考就好了。如果因为某颗痣的好坏而打乱了日常的生活，便有点得不偿失了。无论做什么事情，自己的努力是不能少的，好的志向只能为你的努力提供助力。要实现自己的梦想，终究靠自己打拼，并不是你拥有好的志向就一定会怎样，同样需要脚踏实地的努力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愿您时时心清静，日日事吉祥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